来就是冷言冷语，我只要打给他怎样，快到了，快到，停车停车，这么冷漠，好色的，很冷漠。然后有的时候我打电话给他，我满腔热血想跟他聊个天，他就会这样，什么事？我就说小伟哥没有，怎么样？我在忙，有话快说，有话快说。两个人的时间重叠的话，经纪人会跟谁到工作现场去？哦，注意哦，注意哦，哦，就说哦，两个都有通告。对，那经纪人会去跟谁？三、二、一，请举牌来举。哎，哎，有，都投对方呢？哎，都投。所以，但是你的心里面是 Julie。没错，对，因为呢，我在小伟哥的公司太多年了，他最不想跟最不需要带的人就是我，已经变心了，已经变家了。我常常录影录到最后，开录前他人还没来，我都录完喽，他也没来，是会计叫住我说，私家你们家小伟哥还没来领钱，他不屑赚我的钱到这种程度，他连钱都不收啊，他不收。有一种婚姻有没有？然后就问他老公，你对你老婆？啊，我们已经是家人，那个意思就是说已经没有爱了，对，冷冰冰的。而且有的时候我打电话催他说：“小伟哥，你为什么不来？”他说：“干嘛？制作单位你那么熟了，你有怕吗？”他的样子有这么讨厌吗？他就这么讨厌。哎，你问他，他就这么讨厌。他说：“我帮你看看有没有这么讨厌。”哎，有哎。就是冷言冷语，我只要打给他怎样，快到了，快到，停车停车，这么冷漠，好色的，很冷漠。然后有的时候我打电话给他，我满腔热血想跟他聊个天，他就会这样，什么事？我就说小伟哥没有，怎么样？我在忙，有话快说，有话快说，很重要吗？很重要吗？我那时候，然后我就说。没有，我只想跟你讲，好，等一下再讲，然后就挂我电话。等于是拿热脸贴他的冷屁股。哇，五年了，真还泼你冷水。五年，想当年我在他公司的时候，我刚进公司有三大服务。要死，哪三大？第一个专车接送，哎呦，都在我家门口接我。第二个专属的小镜子服务，女艺人都爱漂亮嘛，私下是要这镜子给你，你看一下你的妆怎么样。第三个是他永远都会，无时无刻他会担任你的魔镜，你就是全世界最美的人，相信我。然后呢，常常就是我刚坐下来，他就会去拿杯水，说私家会不会口渴，要不要喝？现在哦，我跟他要一杯水，他插下吸管是自己喝，整个变成这样，而且转身还说。杯水在那，你自己拿。啊，差这么多啊！态度如此傲慢，对啊。哎，是不是有这种情况啊？会这样？没有，他夸张了，夸张了啦。好，没关系。你为什么选他呢？一定是他呀，因为我进这个公司的时候，他们就有人跟我说，他说你要知道我们这个公司的王牌是谁？红牌啦，对，红牌就是思嘉。对，小伟哥最爱的就是他，只要有思嘉出现的地方，就一定有小伟哥。然后我后来就是说，好像还好，本来没有发现，后来我就发现，说我进了公司好几个月之后呢，发现小伟哥常常在接我的通告的时候说，那可不可以顺便一下，那个我们思嘉下礼拜也有空哎，哦，有对哦。就人家是问我说：“哎，君玉姐，不好意思，下礼拜我们要做这个单元，你可以吗？”敲你对，然后在我面前了，我就说可以啊。然后小伟哥说：“对，君玉姐也可以，可是私家也 OK 哦。”哎呀，哎，这个等于是挪通告，对，如果两个都有的话，那宁愿挪过去。我心里就在想说：“好啊，没关系啊，我就等着，我就回家看看这个通告到底是给谁。”哎，而且是先找你哎，对啊，对，好 OK。但是你个人举的是 Julie， 好，请给我们这个解释一下 ，Why？没有，因为第一他真的刚进来没多久，对啊，所以就像你生了小孩，你一定会疼那个比较小的，因为那个小的可能都不太熟，嫌我老，然后你又要跟他培养默契，对，所以你会比较花多一点的心思在他身上，在这个公司。那刚刚Julie姐讲的那一个状况，是因为其实Julie姐跟思嘉的年龄是有差别，要照顾小的啦，对，老的自有出路啦，就同一个主题，其实思嘉也可以上，他们可以分别代表不同的年龄，大概是这样。所以一起上，哎，这个说法你两个能接受吗？我不能接受，因为其实我等这个通告等了五年了，不是，我想控诉他已经很多年，因为我一直都阻止他来上。通告是没错，但是两个同时有通告，你为什么带的是 Julie， 而不是带的是思嘉？你不是很爱我吗？我这个我有话要讲哦。刚刚我进电梯的时候，我发誓小伟哥跟我讲什么，因为他过来，他说：“
哎，你到了没？我说到了。他就说我在电梯等你哦。我说哦好，我就到电梯了。就他一进那电梯，他跟我说你模仿的比较像。我在电梯等你。对，他就真的是在嘴脸呢、啊，那个嘴脸就对了。然后我一到电梯，他就跟我讲说，跟你讲真的，我今天真的很不想上，就那个私家他硬要上，没办法，我只好陪他一起。我跟你们讲，刚刚我们坐在那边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重点是这个时间这么晚了，我已经默默提着我的两个袋子来。他跟我讲这话，心不心酸？很心酸，因为我是来陪路的。天哪！你知不知道他刚坐在那边的时候，他转头说，因为 Julie 姐问他说：“小伟哥，你今天录这集，你有领钱吗？”他说：“当然呐、啊，但要不是我，你们俩能来吗？”哦，没有，因为今天到底谁是老板呢、啊？所以，哎、欸啊，这个倒不是公平性的问题，我倒觉得老板品格有一些问题。本身两个应该都要洗脚。对，我们刚刚要录这个单元的时候，是我跟思嘉上来坐定了，换好鞋子了，自己去拿水，自己去放包包。然后人家会说：“哎，小伟哥呢？”对，工人请了三次他才上来。这么大牌，没有我在开发票，太大牌了。工人一直说，拿两盆洗脚水来。工作人员一直说去帮我请小伟哥，然后就帮他对光、对位置，对了两轮。然后他，对光，然后呢？没错，要。而且你知道他刚刚走上来的时候，我跟他擦肩而过，我自己拎着我的鞋子。哎呦，他看我一眼之后他就走掉了。没有，不是，哎、欸，搞了老半天，搞了老半天，你才是你们公司的红牌嘛！刚刚那个、啊，我本来觉得是下雨地，然后声东击西，然后结果失败，特别是我的这个考试都被他们给弄了，哈哈哈哈哈哈！拿走哦！你反应很大哎，还是假的？真的吗？不要哦！还是假的？不要！假的啦！不要啦！快变凉了！不要啦！不要啦！瞬间变凉了！好好恶心啊！我觉得当众然后被骗。大哥你好敢哦！好恶心哦！没有，这假的。你太敢了！玩具，这哪是玩具啊？这是玩具啊！他要杀死我，我先走，我先走。为什么帮大哥搞得这么像？给他变脸啊！不行啊！他有三级。他是吓到不行的。我觉得应该不是爱输你了，是输定了，变态。刚刚死定了！来了，干嘛？还有在旁边进来了，小哥，他真的很生气耶！你跟我道歉呐！道歉啊！你可不觉得？他为我们又搭了门，不好意思。然后这个单元是那个连他都敢下，老鼠这个 idea 是他想的。没有，我说真的是他想的。说你怕老鼠，太恶心！你刚刚有，是整个头发瞬间你有站起来的头发，我也流汗，而且感觉被起鸡皮疙瘩。杀人门的，对，我能接受起来，没关系。我爱你，我爱你。